6000出头，咱们搞定15 Polo EPB 的。Hello， 我是小月。随着机器的降价，很多金主们都找小月淘机器了。今天呢，小月淘了一台15 Polo AT 的，还有14 Polo Max 128G 金色的，还有一个平板20 Pro 128 WiFi 11寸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重点说一下这个15 Polo ET 的手机呢，整体就是一个冲新机的级别啊。这个的话，我们外观是没有任何磕碰和划痕的。这个是电池1版的，充电只有90多次的。像头方面的话，也是没有任何的瑕疵。这位妹妹呢，起初担心是不是原装的，小月一个电话打过去，已经安排好了啊。然后人家直接就把钱转过来了，6300块钱。小月这里呢也是诚信做生意的，并且是薄利多销，但是呢也不能辜负大家对小月的期望，所以呢小月就在圈里面发了这个公告，只要购入4000以上的机器呢，咱们除了送手机壳、高画膜、充电器，还有手机的盒子、卡针这些以外呢，小月还单独赠送华强北 S9 手表，还有华强北的顶配蓝牙耳机，还有一个苹果的5件套，以下3选1。这波福利大家一定要接住了啊！因为小月这里本来就是利润没有那么多的，但是呢，小月又腾出了自己的利润，送给大家一些礼品，也感谢大家对小月的支持。